亲子茶，好，火葬场，火葬场，好 ，OK， 好，请演员退到两边。接下来我们跟杰米一起合作来完成这个。好了，师傅，我们要捡骨了吗？还没有。我看一下，听那个火烤的声音。等一下啊，还没烧完。师傅，糊嘛，糊就是你阿公嘛，对，这是我们的阿公，他叫阿虎。阿公他还没有完全的走，他发出一些呜的。但是我们现在有一个新的规定你们如果要在这边等的话呢，你们可能需要有一些这个他生前喜欢听的一些声音啊。爸爸生前最喜欢这个东西，这个东西就是我敲一下，你看，当，这个当，我再敲一下，两次声音不一样的东西是互动音乐盒啊，互动音乐盒，对是他的梦想就成为一个音乐家嘛。没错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这个音乐盒敲很多次都有不同的声音？对，我再敲一次给你听。厉害，而且还不能重复，对不对？厉害啊！等一下哦。等一下，是什么声音？师傅，我这么多年这个很特别的，通常不会有声音，如果有声音表示可能还活着。好好解释等一下，我有一桶水，我先倒进去。我们试试看，我看有没有救。我水先倒进去，泼水。真的还活着。我看一下，还来得及。是还来得及。救我的关键不是防火，是要让它有那个火可以往不同的地方烧，对不对？我们来了吧？拿那个易燃物给它让那个火烧那个东西，不会烧到你阿公。那木材掉进去。打到你阿公。爬真是好快软的也没有。爆过，还没爆过吧？来，让我爆一下。好吃啊！爸爸说他喜欢吃爆米花了，爸爸喜欢拿会吃了。可能来不及了。想做就做。对，可能没办法了。OK， 我们在最后检查一次通常我这么多年烧干净，通常是就会有一个干净的声音。好平静，真的好平静，半音。